明主的学生做我问明主，哦，啊明主的头脑，啊个时阵明主的头脑是有够好，所以明主就来讲，台车，这个木工的大师傅，哦，无因为这个师仔在学含慢，血气生力，哦，迄个木枪在做拢有一个木质，哦，啊拢个插一个花，照迄个线安尼，哦，直个就是直个，伊弯的就是弯的，四角的就是四角，一定要照来做。现在做毋是安尼，较早做，哦，迄个插顶个空，就安尼削袂拄好，安尼拢袂拄好，拢袂去动的。啊，这拢用古话哩，啊无迄种好听的，当无时啊教。哦，甲反正袂出声，字不因出声，遍地过路。好个是教人写字，哦，啊无因为这学写字的人暗慢，啊迄个字率，哦，就来改变，无啦。明主就来甲讲，无安尼。君主印而不发，上天老母娘前言者，佛菩萨师尊师父老大人祖师爷，是甲咱教呢，印而不发，教讲恁着安怎做安怎做，伊本身有咧做人要做成啊，亲像讲教练啊，咧教你跳舞、跳管甲跳歌啊，教你简单跳，伊是安尼教你尔咧，伊毋是见教就见跳，见教就见跳，伊就安跳无法跳。伊是教一个原则的原理教，然后君主印而不发，用处呀，哪亲像要跳出来，哪亲像要跳出来，哦。用道而行，原则上来就无好。你得意思，我原则上来就无好。用道而行，修行人安怎做修行人？原则上来立出来。你要达到真才，哦，原则上来立出来。哦，用道而行，言者正直。啊，你要转反了，从原则上讲，得道如云哦，成道就看功夫呢。成道就看功夫，无功夫是我当转去呢。你莫想讲我得到了，我一定转去呢。嘿嘿，不见得，我不见得，不见得我会去。所以咱大家，咱大家心爱屈落来，哦，行动爱屈落来，哦，爱低声下气，哦，尽力而行，毋是量力而行呢？量力而行，你较早咧讲的呢？什么低声下气，尽力而行？你内中有做啥人？你讲的？哦，有个啥？大道，世界大道，内面写的，哦，虽然点啊，所以中道而行，定者正直。所以万人之学是学君主啊，君主之学。是学中道啊，礼记要学一边来去，大道不去，咱真做成为一个人才，袂使讲啊，我都做上下咧落，啊讲三宝咯，我就讲三宝咯，袂使。啊普通咧讲道理人，我莫会讲道理的，袂使。所以咱做一个人才。尤其是清高以上，爱学甲会晓做上下咧，会晓讲三宝，过来呢会晓讲道理，啊过来呢会晓讲经典。因为咱若要出去顶清传咯，咱一定要先当主。今仔日是爱地区有特别的需要，哦。伊若讲今仔日哦，我这有两个博士呢，啊要听较好的道理呢，你要讲，伊讲迄个道理，伊要听我一个高中的老师要来听你迄个幼年的老师讲，所以拄着迄个你要认怎会做？验经典啊，验大学士书啊，验道德经啊，验金刚经出来啊，这毋到我当变互伊听，伊才会讲，袂歹对。伊
伊互伊听讲袂歹，伊后尾再过来咧。你若讲哦，听迄无啥话听，你后尾甲叫讲，我袂用诶，是毋是咧？所以咱当拍，当危险，所以袂使先将记句，我干那会晓讲道理尔，经典啊，真许多人经典，逐位嘛咧免记。 啊，所以学着经典了，等爱背，背本文，啊，意思爱能了解，意思能了解。所以咱讲君子不器，君子学道报，君子必不器啊。伊个礼记里面讲君子不器，那么君子学道。 故君子也不器，不器则言人人所需。你无成一个器具，你来需要怎人都当时来用。哦，适应尽量，适应尽量耐用成的自专才。哦，适应尽量耐成的自专才啊！如今三期报道，多么繁荣啊！ 今仔日拄着三支普渡的时阵啊，上天大开慈悲啊，多么宽宏啊！你看用金刚祖师来坐伫遐，手啊笑鱼啊，一个腹肚较大个啊，所容无一时真心等下完再来，毋通叫失用。如在丢毒，无用心，人无心哦，我在丢毒。 我用这个唱，调三莫术对青烟啊，这些多人在敬会啊，快，三字快拢三字快，哦，这些多人在敬会，调三莫术对青烟，莫搁上东上西啊，搁上来拢假啊，迄种恐怖的心。 哦，调三莫术，你就有钱哦，一时真心等下完啦，得不来。那么一般讲800年比较少，一般讲800年，我会要等到电视，等一半，等后半来。你看真较少咯，哦，我昨仔在咧讲啊，阮伫第4小伫咧讲波兰的人呢。 1/3结婚啊，1/3要结婚的人唔生啊，1/3要结婚要生的人，要生一个啊，你看等下，反正呢，咱台湾嘛是安尼啊，足侪人无娶啊，足侪人拢唔生啊，我知影一个，足好个啊！恁后壁伫德南哦，30几间个楼仔厝哦，因个地方起本哦，分30几间哦。啊，一个查某囝地人啊，因迄个囝婿甲查某囝讲，你若有心哦，我知你有心哦，就要离婚哦。你看几个大个啊？哦，所以咱了解，真济，啊，一个后生。 是未生啊，要生是未生，用做袂得，做无成功啊！所以毋通，这个人生互咱得到，咱毋通搁等咧，毋通搁再伫遮忧毒，咱搁再忧毒就无良心，搁再忧毒就惨，因为你来遮调三莫术一定有成功。 所以这些多人在敬畏，快！过来13章，主讲君子之外，先言其言，其后讲其